甲哥林多的教会人安尼讲，讲因是犹太人是亚伯兰的子孙，是毋是？我无捌信。总是为着耶稣基督，捌改变我的生命，我甘愿为着福音，试过奔波去走走。为着福音，我拄过偌侪摆的患难艰苦。伫路人拄着插兵伫船，拄着风影，不如会当通伫遐不能看，手掀起来，规身躯全上云。这是啥物时阵？伫菲律宾强掠什物关，用边仔说的，这个是对一个海鹰破来时闪袂离头去哭着的，这个是对一摆对一个城市，接接落去家，也是伫哥林多人的中间，伫遐咧传福音的时，互人用石头钉的，互人用拳头补钱的，无知带互咱真侪伤痕。总是人若会当对遐个伤痕的中间，伫遐来学习，来得到成熟，得到成长。我想，遐个伤痕嘛，要带互咱真正宝贵人生学习的功课。伤痕当然真艰苦，总是。真侪时阵，伤痕伫遐咧本来学习人生的功课、信仰的功课，互咱伫以后要行的路行了更较有力。互咱伫要信仰要服侍时，咱会更较成熟。互咱伫传福音的路的顶端的时，咱会当更较宝贵。耶稣基督来世间，伊为着咱，试过奔波，每日无停。伊家己讲的，天顶的飞鸟有收通休，互你地上互你有空通味，人子连看枕头的所在都无。咱拄则所起用的经文，伫遐安尼讲。伊受逼迫，咱却得到保。伊为着咱受过遐尼侪伤，总是遐个伤会当成做医治心灵真正宝贵的好药。伤痕若是对咱的无知来引起的，咱着反省的心。咱着用忏悔心来到上帝面前，来到咱也是因为别人带予咱的伤痕，伫遐用诚心用祈祷来医好咱的伤痕。面对伤痕，咱着医治。伤痕放咧，绝对有问题。总是要医好人的伤痕，咱拢知影，咱得找着药啊，伫遐来医。总是拄则甲咱分享的，咱的伤，毋是只有干那外在伤那定，还佫有咱心灵的伤。耶稣基督来世间伫遐，互咱知影，亲像先知以赛亚所忏悔的，伫遐互咱知影。伊所受的每一个伤痕，拢会当成做医好咱心灵伤痕上解对。顶个月伫报纸看到一个新闻，看者非常的感动，因为有一个医护人员，伊已经定定咧做义工，定定咧做帮助人、救护人的工。等于有一日接到
一个消息，伫遐咧讲有一个化病病人，伊的血型是真正特别的血型。伊讲经过电脑所有的资料查起来，讲拄拄敢若你若了转到，拄敢若伊有法度通帮助你。要帮助你非常的困难，都要抽骨髓；要帮助你，都要工课放咧，然后去病院，互医生对准备到抽骨髓帮助你来2礼拜的时间。迄个伊就来帮助你，伊才会当帮助你的病人，拢总完全是啥？为着伊世人投入的时间、义工，伊讲随时为着要救迄个人，工课放咧，厝里安排好去病院报到，然后将伊家己的骨髓伫遐来抽出来，祝福迄个病人。我袂记得迄个需要伊帮咱抽骨髓，互伊的迄个教会医好啊无？总是敢若迄种的心，伫遐着拨咱看见，迄种的心，迄种的疼，伫遐着拨咱看见，迄个拄做是台湾上即阵上界需要的良药，伊伫心灵的良药。耶稣来到世间的时，点是安尼甲你讲，互人会比甲人体搁较有福气。耶稣来到世间的时，开偌济良药，互咱要医好咱的伤痕，要医好咱的病痛。因为偌济咱的病痛是对咱的无知来的。这个世间逐个时阵，报纸拍起来都有战争，伫这个时阵，你若去泰国，免去越南，去泰国就好，你来看见，搁咧介绍，又搁咧政变，伫咱的身边有偌济即款的代志。原来是玉山新人医奉献资金，玉山新人医。咱拢知影是咧栽培原住民真正好的传道人才，一个非常宝贵的教育机构。但即个土地对开始有汉人移民入来到台湾，咱就看见战争不断，尤其伫迄个族群的中间，咱入来，咱的祖先入来了的时，就是大先就甲原住民伫遐斗。到几波原住民拍出咱的祖先来入去青山拿来伫遐住，因面对的环境是恶劣，因所有生存的条件拢比咱歹真侪。咱汉人的祖先甲原住民斗了的时，换甲汉人家己斗，啥人斗？荷鲁人甲客人都去斗，客人较少人，所以拢在别去。较歹的土地，较歹种植的土地，只斗了，汉人甲客人斗了，搁再换汉人家己斗，汉人安怎斗？漳州甲泉州搁再斗，屏东甲凤山搁再斗，台南甲嘉义搁再斗。所谓人类历史，就是一部不管是就是战争的斗。即块土地需要福音，即块土地需要耶稣基督带来的良药。玉山新人医所训练出来遐个原住民的青年人，都亲像咱的金牧师遮尔优秀的青年人，开始投入传福音的事工。传福音的事工会拄着真侪困难。会受到真侪伤，总是耶稣基督已经大先为着咱准备，咱若着伤的时，会当医好咱的良药，就是伊永远袂失去的生命，永远面对死亡拢有再生的生命。2000年我还伫台南咧牧会。
2000年咱拄啊经历92个地震，92个地震了的是，迄个过当2000年的，搁偌济文化局长萧庆时教授来找我，伊是基督徒，因为伊今年搁偌济要伫台南的人文公园伫遐来举办一个联合的，搁偌济庆祝。伊讲，阿无说啊，你写一首诗来伫遐甲大家三角分享也好，好毋好？我咧是特别来主持，搁偌济我嘛拢伫教会，要去到伫公园伫遐面对，伊讲内面我会叫遐个官员，非基督徒的嘛小声会去。我讲你要叫我面对遐写，我实在是真大个挑战。我毋知我写会出来袂。我用1个半月时间写一首诗，分2段死亡，搁我第一段死亡，我会念互咱听。一个故事对时代过去，流传伫即世间已经2000年。即个故事你袂当无听，因为故事内面伊甲我遥远的国塔像行的山顶，我著一个孤单的形影。爱着人类的罪恶，一步一步向前行。身边不时传来无底的笑声，无情的鞭拍，一路陪伊爬上行。当寒灯刺骨的痛听，化作一阵一阵的唱歌。是物家用浮古的画写出伊永远的名。耶稣基督上帝囝，愿将伊钉死伫遮。伊拄牵望，互望边田地土囝为着死。无罪灵魂竟然受尽有罪人生来凝治，还佫为着听，伊心甘情愿带着满身的伤痕来断开。这个故事你袂当无听，因为这个故事内面有你甲我，耶稣身躯所有受的伤痕，你甲我拢有份。总是当咱会晓将这个宝贵的福音，宝贵的听来分互别的时，互即个福音，互即个听，会当通医好别人的伤痕的时，我相信天中的上帝无论咱伫耶稣的身躯挂出偌侪伤痕，拍出偌侪痛痛，伊的确毋若赦免咱，的确将宝贵的应允通过耶稣基督的伤痕，伊来医好咱的病痛，嘛带互咱。永永远远的祝福，三位祈祷。今日祈祷阮的上帝，搁一摆面对耶稣基督为着阮所做一切事，求你帮助阮，尤其伫即个玉山西人院原住民事工真正重要的栽培机构，奉献主即个时，望阮搁一摆面对。阮的主为着阮所做一切，然后阮会晓用分享的心，伫遐来甲所有伫迄间学校所咧努力每一项事工、每一个人员、每一个同工来祈祷，愿上帝一路甲因三个伫底，互因所做伫原住民的世界得到上界宝贵的效果。安尼祈祷，靠主耶稣基督的名，阿免。真感谢甘牧师以水个好的分享，三个咱来应答上帝话，圣诗第94首，伫主是个应名的圣诗第94首。